为着要好青少年会当改掉食薰的习惯，嘉义市东区卫生所已经结合着国立嘉义高中91周年的校庆，特别办理着校园婚开红节青春活力宣誓，勇于向烟品诱惑说不的活动，希望透过学校教育来让青少年朋友建立正确的观念，唔通让青少年受到薰品的影响。为了预防青少年接受食薰的习惯，嘉义市东区卫生所日前结合嘉义高中91周年校庆，办理校园婚开红节青春活力宣导，并在现场提供免费的大头贴机器，让同学透过翕相并签名宣誓后，做伙加入志愿天使的行列，并现场向同学宣导拒绝婚开以及帮助人戒薰的重要。今天我们很高兴来到嘉义高中91周年的校庆，在这里我们要谢谢嘉义高中给我们嘉义市东区卫生所这个机会，来向校园中的年轻同学们宣导戒烟反烟毒的重要性。我们嘉义市东区卫生所的每个1、3、4的早上也提供了戒烟的门诊服务，希望民众能够多加宣传利用。我是家中人，我不吸烟，我家人也不吸烟，吸烟会对头脑造成伤害，然后也会对学习有所影响。希望大家都不要吸烟，注重身体健康。东区卫生所表示，学校是实施卫生教育的场所，借由宣导让青少年远离薰害，并提醒戒薰者在薰瘾来时，会使深呼吸15遍，饮大杯的白滚水，连续做运动，洗嘴或者是洗面，来减轻薰瘾。另外，婚害防治法新规定，为保护胎儿以及青少年的健康，禁止任何人提供薰品给青少年，违反者处新台票1万至5万的罚金。新闻台面王小璇，嘉义市采访报道。